杨百万来到自家饭馆找妻子，没想到刚走到楼上，就听到妻子直呼舒服，还问男人功夫是在哪儿学的。男人说这是他自创的。杨百万瞬间感觉头冒绿光，愤怒的一脚踹开门，恰好看到妻子正在整理衣服，一声嘶吼吓坏了两人。杨百万抄起擀面杖，对着男人一顿殴打，妻子拦住丈夫，男人则落荒而逃。杨百万怒火中烧，以为妻子为了保护小白脸要和他撕破脸，没想到妻子却称那个人是个大夫。杨百万当然不信，笃定妻子就是在偷人，气得妻子抬手就是一巴掌，说自己就是偷人，怎么了？谁让他不行的？这句话彻底刺激到了杨百万。杨百万在那事上总熄火，导致夫妻关系不和谐。而妻子貌美如花，不少顾客都喜欢和她调戏几句，有个胖子甚至敢当着他面占妻子便宜。为了重振雄风，他没